云鱼独耳鱼伴藏曲，喜鸭鱼用手机吃鱼肉。一至三，心理学家做些什么？心理学研究不仅涵盖许多不同观点，它也牵涉许多专业领域。你几乎在各种学术和使用场所都能找到心理学家的踪迹，包括教育界、运动界、企业界、法庭、教会、政府机构、医院、诊所及各级学校等。我们以下只列举一些主要类型：一、临床心理师、諮商心理师、精神科医师。他们探讨心理失常的起源为心理机会及其他生活适应的问题，提供诊断及治疗。但临床心理师受的是心理学训练，只能从事心理诊断及心理治疗。精神科医师受的是医学训练，他们可进一步采用处方的药物治疗。二、生理心理学家、心理药物学家，他们探讨行为、感受及心理历程的生物化学基础。他们研究各种感官、神经系统及腺体的功能与心智及行为的关系。三、人格心理学家、行为遗传学家，他们编制测验和发展理论，及理解人们在性格及行为上的个别差异，探讨遗传和环境如何影响这些差异。四、社会心理学家，他们探讨人们在团体及组织中如何产生作用、社会情境对于行为的影响，以及人们如何有选择性地解读及记忆社会资讯。五、实验心理学家、行为分析师，他们探讨在人类和动物身上学习感觉、知觉、情绪及动机的基本历程。实验心理学的主要特征是在特别设计的实验室内，首先控制有关的变相、自变相，然后观察一变相，借以发现两者之间的因果关系。六、认知心理学家，他们探讨像是记忆、推断判、推理判断、创造问题解决、决策及语言使用等心理历程。七、发展心理学家，探讨个性遗传中在身体智能及社会交流上所发生的变化，其目的在于分析遗传、环境、成熟及学习等因素对于各种行为发展的影响。八、工业组织心理学家、人因心理学家，他们在普通的工作场所或特殊作业上探讨各种影响工作表现及士气的因素。他们也应用在知识及认知方面的基础研究，以便所设计的工具、仪器和工作环境最便利于操作，或是最适合人们的身心需求，进而增高生产效率。九、教育心理学家、学校心理学家，探讨如何改进学习过程，协助设计教学课程，着手行为问题的诊断及治疗。十、健康心理学家，探讨不同生活风格如何影响身心健康，设计及评估预防方案，协助人们因生活压力。十一、司法心理学家，在法律实行的领域内运用心理学的理论和方法于行为问题上，
路目击着真实的可信度和精神错乱的认定。十二，运动心理学家评估运动选手的表现，运用动机、认知及行为的原理，以协助选手获知巅峰成绩。当然，无论是在书、学术或实务的场合中，针对更为复杂的议题，各个领域的心理学家可能组成跨学科的团队，以发挥各自所长。心理学家职场的比例分布，根据2009年的资料，实验 4.2%， 生物心理学 2.5%， 临床 34.5%， 智商 12.1%， 社会人格 7%， 其他 6.4%， 一般 6.2%， 工业组织 5.6%， 学校教育 5.6%， 认知心理学也不好意思，认知心理语言学 5.4%， 人类发展家庭研究 5.2%， 发展儿童心理学 5.2%。 问题与回答，心理学家只研究变态的人们。 Q， 许多人在寻求心理治疗之前，往往经过很大的心理挣扎，他们担心人们会不会认为我是神经病，我是不是心理有问题的人，我这样算是变态吗？这种看法的形成，一方面跟我们的文化传统有关，中国人较为内敛，一向谨以为了面子问题，他们不愿意承认自己有问题；另一方面，为了满足人们的猎奇心理，媒体喜欢炒作变态心理的题材，许多人是从电视、电影、小说及报纸上认识心理学，这容易形成片面的误解，认为心理学只关注变态的人，因而为心理学上打了带有偏见的烙印。A， 大多数心理学研究都是以正常人们为对象，有些人把心理学家和精神病学家混淆了。精神病学是医学的分支之一，主要从事精神疾病和心理失常的诊断及治疗。精神科医生在治疗疾病精神时可以使用药物，当然他们也必须接受心理学的专业培训。临床心理学家也关注病人，但他们采取心理治疗而不是药物治疗。除此之外，大多数心理学研究是探讨正常人的心理现象，如儿童的情绪发展、性别差异、智力、青少年叛逆、老年人心理及跨文化比较等。最后，有些人寻求心理咨商不是因为他们认为自己有问题，而是他们想要更深切了解自己，或是为了更充分发展自己的潜能。一直是心理学的七大门派，括号一，生物论的透视和心理动力论的透视。在现代心理学的眼睛上，许多人尝试提出大规模理论，以之作为架构，引导他们在人类行为及心理历程的复杂现象中迈出头绪。经过时间的磨练，几种透视或概念模式居然居为优势地位，在心理学研究中开阔了自己的一片天地。心理学家所持的透视决定了他们如何检视行为和心理历程，也决定他们采用的研究方法以及他们如何界定行为的因与果。您不妨自为心理学的七大门脉。括号一，生物论的透视。这种透视引导心理学家从基因大脑神经系统及内分泌系统等运作上寻找行为的起因。它的前提是行为和心理历程可以透过理解人类的生理功能和
解剖结构加以解释，个体的经验和行为大体上被视为发生在神经细胞以内及之间的化学活动和电活动的结果。但是神经心理学是一个不断进展的领域，主要是研究人类认知心理和认知行为与脑部神经之生理之间的关系。他采取还原论的观点，认为即使最复杂的现象也能透过分解往后还原为更小更特定的单位加以理解。认知神经心理学试图以脑神经生理运作为基础，探求人类复杂的高级心理历程产生的始源。心境脑部噪音科技网号如 FNRI 的进展，引导至认知神经科学领域的重大突破。它使得生物论的透视能够延伸到广泛的人类经验。网号二，心理动力论的透视，弗洛伊德，广号1856-1936，创立了精神分析。他主张个体行为，他主张个体行动是起源于先天本能、生物性驱力以及个人试图解决自己需求与社会要求之间的冲突。他强调童年经验和潜意识心理历程，括号起因于个人对不愉快经验和不被这接受冲动的压抑的重要性，自弗洛伊德一讲，数以百计理论家以扩展他的观点。这些较新式的理论典型已被称为心理动力论，因为他们强调人格的各种成分之间动态的交互作用，而且把发生在个体一生中括号除了人格所成的童年早期外之各种影响力和交互动都考虑进去。弗洛伊德的神经分析论可被视为首度系统化探讨，以便说明人类心理历程如何可能导致心理机会，就如同生物论的透视使其疾病理为心理疾病的起因，取代了迷信。心理动力论的透视括号是精神内在冲突和夸大的自我防卫为一些心理疾病的起因，也取代了大脑病变。换句话说，这种透视是从动机、欲望、情绪及防卫机制等内在底层来解释个人的心理和行为。生物论的透视行为的起因有分四点：一、基因结构；二、大脑历程；三、神经系统；四、内分泌系统。心理现象和社会现象最终能够从生化历程的角度加以理解。弗洛伊德挂号1856-1939，奥地利心理学家和精神病学家，他是精神分析学派的创始者。知识补充在心理学家小故事：人类的败家子弗洛伊德，16世纪中叶波兰人哥白尼对古代地球为宇宙中心的说法表示质疑，提出太阳为天体运行中心的看法。他的观点到17世纪初受到德国科学家科普勒质疑，和意大利学家伽利略进一步的确认。达尔文
在1859年出版，吴宗元时提出高等生物如人类、稀有低等生物，对不起更正，稀有低等动物如光猴、猿猴进化而来。在上帝创造人类的传统观念上，最后弗洛伊德在1900年发表《风的解析》，指出人类根本不是理想的动物，人类行为决定于个体不自觉的潜意识和童年经验，所谓自由意识的说法是不存在的。这三位人物的观念使得人类在地球上的地位节节退败，即使不堪的地步，被戏称为人类思想史的三大败家子。一至五，心理学的七大门脉，括号二，行为主义的透视和人本论的透视。括号三，行为主义的透视。行为主义者强调先前学习经验在塑造行为上的角色，他们认为心理历程太难以进行客观地观察及测量，因此不应该作为研究的主题。反而行为主义者试图理解特定环境刺激如何控制特定性质的行为。华生括号1878到1958率先提倡行为主义的透视。斯基纳括号1904到1990接着扩张其影响力，这使得行为主义的探讨模式在20世纪的大部分时间中一直是美国心理学界的第一大优势。他们在理论上接受达尔文进化论的观念，即人类与动物的行为有类似相处之处，对不起跟着有相似之处。他们因此大多以动物为实验对象，试图以动物行为的变化法则来解释人类的行为。关于心理学应该研究什么，华生的答案是外显行为，即那些可以被观察、测量及记录到的活动。至于感觉、直觉、意识、情绪及思维，往后华生认为思维只是语言行为的一种变体，等在内心理历程，因为不能直接观察，应该被摒除于心理学领域之外。为了进行客观的实验研究，华生把行为和引起行为的环境影响分为两个要素，刺激括号 S 和反应括号 R。 至于个体内在的心理活动则被视为黑箱括号 Black Box。 行为主义主张我们只需关心刺激括号输与反应括号输出之间呈现的因果关系，完全不用理会黑箱括号心理运作的性质和功能。根据行为主义的模式，行为完全是由环境中的条件所决定的。人类即非邪非恶，只是对所处环境从事反应而已。因此透过对环境条件的适当安排，我们可以改变或矫正人们的行为。括号是可是人本主义心理学兴起于1950年代，它也被称为是心理学界的第三势力，已有别于心理动力论的悲观论，强调和谐行为主义的决定论。根据人本论的透视，人们既不是受到本能力量所驱使的小丑，也不是被他们环境所操弄的傀儡，反而人们是积极主动的生物体，本善良且拥有抉择的能力。人们会立志于他们潜能的开发和成长，积极寻求改变，且能够规划与重建自己的生活。人本论思想的代表人物主要是马斯洛，对不起更正，马斯洛括号
1908到1970，和罗杰斯挂号1902到1987。他们坚持人的整体性与不可分割性，强调个体拥有超强心理成长及健康的自然倾向。他们新创自我实现的字眼，以支撑每个人的先天倾向，以便朝向自己潜能的最充分发挥。人本论的心理学家主要以主张正常为研究对象，正常人更正，探讨人们的经验、价值、希望、情感、生命意义等重要问题。这种透视认为人们的潜能是在内因素，也是价值的基础；环境则是在外限制因素，也是促进潜能发展的条件。只有良好的环境，才能协助人们实现自己的潜能。心理学的演化，19世纪的哲学心理学，到20世纪的科学心理学，到21世纪的后现代心理学，20世纪美国心理学研究的四大趋势。20世纪美国心理学研究的四大趋势：一、精神分析学派，1930年代在美国快速发展；二、行为主义学派，1913年华生提出行为宣言；三、人本主义学派，兴起于1950年代；认知学派，兴起于1960学代。黑箱理论总共有三。一、刺激岛；二、黑箱岛；三、反应。知识补充三：心理学家简介，罗杰斯，挂号1902到1987。罗杰斯是人本心理学的创始人之一，他在1942年发表《智商与心理治疗》一书，首度提出他著名的非指导性治疗法，也称安住中心或当事人中心治疗法。它不同传统心理治疗，把心理困扰者视作病人，反而它的治疗法以接受治疗的当事人为中心，重视对方的人格尊严。在实施心理治疗时，心理师应该具备三个条件：一是真诚的态度，二是同理心的倾听，三是无条件积极关注。在安住这样的气氛下，他将会被激发个人价值感，从而开始了面对自己的潜在能力。一至六心理学的七大门派，括号三认知论的透视和进化论的透视。五认知论的透视，自1970年代以来，心理学界掀起一场认知革命，它是对于行为主义狭窄视野的一种直接挑战。认知论的核心题材是思维和所有的认识历程，主要包括，对不起，注意、记忆、想象、辨识、推理、判断、解决问题及意识本身。根据认知论的取向，人们思考是因为他们是独特地拥有自从天无的人类，这是基于我们大脑的天然设计。根据认知论的模式，现居的环境、时间和过去的行为结果，只是部分地决定个人当前的行为。括号如行为主义者所认为的，许多最具意义行为的浮现是来自全新的思考方式，不是源自过去所使用之可预测的方式。以儿童为研究对象，瑞士学者皮亚杰采用一系列心理作业，证实了在认知发展过程中发生质的变化。为了揭示儿童的成长精巧性，皮亚杰探求儿童的内在认知状态，
在认知论的观点中，当个人应对现实时，他所应对的不是现实在客观客观世界中的实际状况，而是应对他的思想和想象所足构筑之内心世界的主观现实。认知心理学家不仅是思想为外显行动的结果，也是思想为外显行动的起因。认知心理学家探讨高级心理历程，他们可能研究正常人的认知心理历程，括号实验认知心理学，研究电脑设计、人工智慧和心理语言学，括号认知科学，研究脑部伤害对于认知的影响，从而理解脑神经生理运作与认知功能的关系，括号认知神经心理学，研究认知能力与年龄的关系，括号认知发展心理学，以及运用认知心理学的理论和方法与实际生活情境，括号使用认知心理学。认知取向的研究在当今的心理学界已成为主流之一，括号六进化论的透视，这种透视试图在现代心理学与达尔文括号1809到1882进化论的天然淘汰之间建立起关联。天然淘汰的基本原理是物竞天择，适者生存，也就是那些有助于有机体生存的特征将会是最可能传给下一代的特征。这不是随机的，传递下来的特征是经过自然过程，括号选择。在心理学上，进化论的透视意志就如身体能力那样，人类的心理能力也是经历好几百万年的演化以达成特定的适应用途。动物的大脑就像是其他器官一样，天然淘汰塑造了它们内部结构，因而产生较许多适应行为的大脑获得了挑选及繁衍的机会，产生不良适应行为的大脑会逐渐消失。进化心理学采取以极度浪漫的进化过程作为主要的解释原则，例如进化心理学家试图理解男性和女性身为进化的产物，括号而不是视为当代社会压力的产物，所采取不同性别角色。因为进化心理学家无从变更进化过程以执行实验，他们在寻求证据以支持自己的理论上必须特别具有创意。认知心理学家探索高级心理功能，特别于关于人们如何获得知识和使用知识，一共有六点，为认知心理学：一、人类智力；二、语言；三、思考与问题解决；四、记忆；五、注意；六、直觉。自然选择括号天然淘汰的运作方式：一、环境压力；二、资源的竞争；三、最适存表现性受到挑选括号从多样化的表现性中；四、繁殖成功，对应于最适存表现性的基因型被传到下一代；五、该基因型及表现性在下一代的发生频率增加。一直起心理学的七大门脉括号是心对不起更正社会文化的透视及其他观点。七社会文化的透视，这种透视把焦点放在文化的多样性及丰富性上，探讨行为之起因及结果方面的跨文化差异。
心理学研究经常被攻击为是建立在关于人性的西方观念上，主要以中产阶级的美国白人为研究对象，因此社会文化的透视是针对这样的批评的一项重要回应。为了考虑文化的影响力，这将需要对不同族群进行比较，例如研究人员可能见识不同种族之年轻女性的饮食性机会、生心率，或是美国跟日本人比较的道德判断。他们试图解决心理学所发展出的一些理论是否适用于所有人类，像是弗洛伊德的心理动力论是否适用于一些以母权为中心的社会（括号在新几内亚的一些部落中，家庭权威是落在于母亲身上，不归于母亲）。跨部门的投资跟心理学研究的几乎任何主题都有可能产生关联，像是人类对世界的知觉是否受到文化的影响，人们说的语言是否影响他们如何体会这世界。体验这世界，不好意思更正，文化如何影响儿童的成长方式，文化是否影响个体表达情感的方式，文化是否影响人们在一些心理疾病上的发生率。因此社会文化透过于人类经验的一些繁文和通规则提出持续而重要的质问，因为他们往往疏忽了文化的多样性及丰富性。上述其中概念模式各有自己不同的观点及假设，因而导致他们以不同方式为行为的问题寻找解答。除此之外，心理学界还有一些特定事业的见解，我们稍作介绍。一、女性主义的观点，这种观点强调女性的政策、经济及社会的权利，以及这些势力如何影响男性和女性二者的行为。女性主义的透视起源于1960年代的妇女解放运动，特别引起女性主义研究人员关注的议题之一是饮食性机会。他们认为年轻女性的饮食性机会主要是大众媒体和文化大力鼓吹女性苗条身材的过度压力所造成的。女性主义者要求我们注意流行文化中时尚杂志和女模特之推波括号后现代主义的观点，质疑心理科学的真正核心，挑战他对于真相的探求和他对于个体的强调。后现代主义学者表示，为了理解人类的思维及理智，我们需要检视及思维和理智的社会历程。他们认为居住于权势地位的人们对于心理学中何为真实及真相说了太多话，因此他们主张现实的社会建构主义者的观点。这表示现实和真相的概念是受到社会的界定括号或建构，这些概念不具有意义，除了社会和他们专家指派给他们的意义外。一、当代心理学的七种透视的比较。理论透视、生物论对人性的看法是被动机械性的，对行为的主要决定因素是遗传和生化历程，对研究的重点是大脑神经系统、内分泌系统的历程。第二个，心理动力论，对人性的看法是受到本能的驱策，对行为的主要决定因素是遗传和童年经验，对研究的重点是潜意识的动机冲突。第三个，行为主义，对人性的看法是对外在刺激的回应可变动的，对行为的主
要决定因素是环境、刺激条件、相乘式、对严重的重点是特定的外显反应。第四个人本论对人性的看法是人主动积极的、具有无限潜能的。对行为的主要决定因素是自我概念、人际关系、个人成长的需求。对研究的重点是人类经验和潜能。第五个认知论对人性的看法是创造而主动的回应刺激。对行为的主要决定因素是刺激条件和心理历程。对研究的重点是心理历程，包括感觉、知觉、记忆及语言等。第六个进化论对人类的看法是为解决古代人类面对的问题所产生的适应。对行为的主要决定因素是为了生存而适应。对研究的重点是演化出来的心理适应。第七个社会文化对人性的看法是社会文化能够加以变动。对行为的主要决定因素是文化规范和社会学习。对研究的重点是态度和行为的跨文化模式。人在操作动物的行为，养活动物在猜测人的心理。老鼠说：“如果我们现在挑选左边的通道，我大度这家伙将会乐不可支。”第二章：学习心理学。2.1 学习的基本概念。2.2经典制约（括号一）。2.3经典制约（括号二）。2.4操作制约（括号一）。2.5操作制约（括号二）。2.6操作制约（括号三）。2.7认知学习。2.1学习的基本概念。动物的大部分行为是天生的，也就是出于遗传设计的本能，无需经由学习。但是人类的行为则大部分是经由学习，很少出于本能，除了一些类似本能基本反射动作外。括号一，学习的定义。学习是指一种历程，它是建立在练习或经验上，使得行为或行为潜能相当产生一致而持久的变化。一、行为或行为潜能的变化，你无法直接观察学习本身，但是从你的表现的进步上，你知道学习发生了。另外，儿童从观看暴力节目中，可能已学得暴力行为，但需要等到他与人发生冲突或愤怒时才会表现出来，因此他学的是行为变化的潜在性，相当一致而持久的变化。你学的行为必须是在不同场合中相当一致，或在不同时间中相当持久的。例如，一旦你学会骑单车，你日后跨上单车将总是能够维持平衡。三、建立在练习或经验上。学习是透过练习或经验而发生，像是药物、疲惫、身体或脑部发育、括号成熟因素等产生的变化都不能算是学习。括号二，行为主义的发展。一、行为主义的诞生。花生（括号1878到1958）是行为主义心理学的创始人。现代心理学领域的大部分学习观点都和在花生的研究工作中寻宽到其根源。在19世纪末和20世纪初，心理学家主要凭借对感觉和情感的内生，以了解人们的意识活动。花生（括号1919）反对这种做法，在他看来，就像物理学或动物学，心理学也必须成为一门纯粹客观的自然科学。如果把意识作为心理学的研究对象，心理学就永远不能跻身科学之列。花生认为，心理、意识和灵魂一样，只是一种假设，属于主观的东西，本身概不可捉摸，又不能加以观察、测量及证实。
一致。作为研究对象，只是一种自欺欺人的做法。曼德瓦森界定心理学的主要目标为行为的预测和控制，而激进的行为主义斯金纳挂号1909到1990除了质疑把内在状况的心理事件视为研究资料的正当行为，他也怀疑把他们视为行为起因的正当性。根据斯金纳的观点，心理事件如思想和想象并不引起行为，反而他们是环境刺激所引起的行为的样例。斯金纳强调行为分析，也就是把重点放在探索学习和行为的环境决定因素。行为分析技术试图在学习中寻找规律性，更正规律性。这样的规律性是普遍一致的，发生在所有物种的动物身上，包括人类。这也就是为什么这个领域的紧张相当。动物的方面的研究，人类较复杂形式的学习代表是较简易历程的结合和精巧化，而不是性质上不同的现象。学习的类型，学习分为一经典制约学习，二操作制约学习，三认知学习。经典制约学习分巴甫洛斯制约操作制约学习分为两个，一桑代克的效果率，二斯基纳的操作制约认知学习分为三个，一顿悟学习，二潜在学习，三观察学习。这是补充在心理学家简介华生挂号1878到1958。华生是20世纪初的美国心理学家，有行为主义之父的美誉。他关于动物行为的研究是启发与巴甫洛夫的制约反射行为。1913年，他在心理学期刊发表行为主义的五大主张，被视为是行为主义的正式滥觞。这五大主张是：一、心理学应该研究行为而不是潜意。更正意思。二、研究方法是对行为的客观测量，而不是主观内省。三、心理学的目标是在于预测及控制行为，是环境是影响行为的主要因素，控制环境因素就可更改人们的行为。五、研究动物所得的理论可被用来解释人类的行为。显然，华生把人性的变化视为动物性质的变化。这些主张符合当时高涨的科学及真理的气味，迅速获得广大的支持，从而成为后批美国心理学界的第一大优势，甚至所谓的行为革命。在他最值得行为主义挂号1925这本书中，华生提出这样的论点：给我一个大健康的婴儿，体能状态良好，在我设计的环境中养育他们长大，我保证随意挑一个都能把他训练成为任何一种专家、医师、律师、艺术家、商人、领袖，且甚至是乞丐或小偷。无论他的天资、良好形象、能力，或他父母的职业及种族为何。22经典制约挂号一巴甫洛夫的实验。一、巴甫洛夫是一位苏俄的生理学家，他原本在从事一系列关于消化腺和唾液分泌的研究。挂号，他还因此获得了1904年的诺贝尔学奖，却意外发现了经典制约的原理。
为了测试唾液在各种状况下的分泌量，巴甫诺夫还一根小管子直接插入狗的唾液腺体，再连接到外头的容器。他的助手把食物送进狗的嘴中，唾液就会流进容器中。但是在此喂食几次后，巴甫诺夫注意到一种现象，也就是在食物被食机送入嘴中之前，狗就已经开始分泌唾液。狗后来只要看到食物，看到喂食助手，听到助手走近的脚步声，或甚至助手开门的声音，都会引起它的唾液分泌。事实上，任何有规律地出现在喂食之前的刺激都可以引发唾液分泌。这种现象起初干扰了巴甫诺夫的研究设计，但后来在他50岁那年，他决定转移他的研究方向，专注于探讨这种现象的背后原因。在典型的实验中，巴甫诺夫使用铃声作为中心刺激，它原本不会引起狗的唾液分泌，但是铃声伴随食物多次呈现之后，单独呈现铃声也能够引起狗的反射性反应及分泌唾液。以这种方式，狗被制约了，它学会听铃声而流口水。在巴甫诺夫的实验中，不需要学习就能够引起反应的刺激称为非制约刺激（UCS）， 而非制约刺激所引发的行为便称为非制约反应（UCR）。这两种，就比如食物引起唾液分泌，它是一种不必学习的反应。然后，当狗被制约后，原来的中心刺激现在称为制约刺激（CS）， 而制约刺激所单独引起的反应称为制约反应（CR）。这两种，就比如铃声单独呈现也会引起唾液分泌，它表示学习已发生了（2）。经典制约学习的实例，在行为主义发展的初期，华生试图证明我们生活中许多恐惧反应，其中是中心刺激与一点天然引发恐惧的事物伴随出现所致。他一位11个月大的婴儿艾伯特为对象，每次小白鼠出现，华生就会在艾伯特背后制造出巨大的声响。（UCS）， 巨大声响引起艾伯特的惊吓反应和苦恼情绪。（UCR）， 经过几次制约尝试后，艾伯特原先喜欢小白鼠，他现在却成为制约刺激。（CS） 引起艾伯特的惊吓及哭泣反应。（CR）， 后来艾伯特学得的恐惧内化到另一些毛茸茸的物件上，例如兔子、狗及圣诞老人的面具。我们不知道艾伯特后来的情况，他会不会害怕圣诞老人的大胡子，进而变得痛恨圣诞节。华生和其助理正讨论如何实施反制约，以便消除艾伯特不当的害怕理论研究。但艾伯特已被他的母亲带走，无论如何，这是一件迫切因心理学界非议的研究伦理问题。巴甫诺夫使用各种刺激作为中心刺激，如铃声、灯光或节拍器的滴答声。研究人员首先中呈现出中心刺激，随即呈现食物，狗的唾液则通过管子加以收集。经典制约历程的意识图，中心刺激铃声制约前没任何反应或不相干反应（没有唾液分泌）。 UCS（ 食物自然反应自然引发 UCR
C R 括号脱衣分泌，中心刺激括号铃声加 U C S 加食物制约中引起 U C R 括号脱衣分泌制约后 C S 括号铃声引起 C R 括号脱衣分泌。自然界提供了 UCSUCR 连接，但是经典制约的学习制造了 CSCR 连接。2-3经典制约括号2-3括号经典制约学习的历程。自巴甫洛夫以来，研究人员陆续发现制约的学习一些特有现象，我们在此列举一些重要原理。一、削弱作用。在制约学习中，随着 CSUCS 重复地配对呈现 CS 能够可靠地引发 CR 时，我们就说制约反应已被获得。在制约反应形成之后，例如 UCS 括号食物不再伴随 CS 括号铃铛呈现重复几次后，制约反应括号脱衣分泌将会逐渐减弱，甚至最后停止出现。这种底层称为削弱作用，因此为了避免制约反应的消失，你必须偶尔再进行引进更正 UCS 以便维持制约反应。二、自发恢复。当削弱作用似乎已磨灭制约反应后，休息一段时间再单独呈现 CS， 这时已停止了制约反应，可能又恢复出现，称为自发恢复。当然，如果削弱作用持续进行，制约反应最终还是会消失。三、内化作用。随着制约学习的形成 ，CS 将会引发 CR 的产生。然而，另一些类似于 CS 的刺激可能引发相同的反应，即使他们从不曾与原先的 UCS 配对呈现过，这种现象也称为刺激内化。俗言所云，一朝被蛇咬，十年怕草绳，便是刺激内化在发挥作用。此外，先后在两刺激在心智上与为相似的话所引发的 CR 就愈强。四、区班作用。在制约学习过程中，有机体判别相似刺激的能力可以透过训练时致敏锐化。例如，在所呈现至1000、1200及1500 CPS 三种频率的铃声中，只有一种频率，如括号1200 CPS 的铃声呈现时才会有失误。括号 UCS 另两种铃声呈现则没有失误。经过充分的练习，有机体将学会只呈现与食物配对的那种频率的铃声。括号1200 CPS 产生反应，另两种不同频率铃声的呈现则不会引起反应，这称为刺激区别。五、高级制约。在制约学习形成之后，这时候的 CS 可以充当 UCS， 在它与另一刺激伴随出现时，新的刺激也将会引发 CR， 也就是延伸出另一层次的经典制约，这称之为高级制约，也称刺激制约。这种从具体到抽象的学习方式在人类学习中寻常可见，例如食物、金钱、存折、提款卡的串联关系就是经由刺激制约历程而学到的。事实上，制约作用的延伸不限于二级，人们的复杂行为中便存着更高的制约作用。括号中心感的主角括号 UCS 引起你新兴奋的感受括号 UCR 广告上岸后把产品括号留在酷跑车及饮料作为 CS 摆在主角身旁，经由经典制约作用，他们希望产品本身
也能够引起你性兴奋的感受，进而购买他们的产品。知识补充站，斯基纳1904到1990，斯基纳是几十年来在心理学界最具影响力的人物，他也是新行为主义中极端行为的主义代表。他试图把心理科学的发展发现推展为实际生活的应用。斯基纳原本渴望成为一名作者，但大量阅读使他偶然接触到巴甫诺夫和华生的著作，他决定放弃文学，以研究心理学为终身职业。他长期留在哈佛大学从事研究工作，为了使心理学理念普及化，斯基纳在1948年到1971年分别发表了《桃源二村》和《自由与尊严》之外两本小说，是著作使他在美国成为家喻户晓的心理学家。斯基纳始终坚信行为科学可以改造社会，他一生致力于操作制约作用和后校强化推理原广于日常应用，因此学校教育方面的虚编教学和电脑辅助教学，以及心理治疗方面的行为矫正，都是基于他的理念而设计出来。二、知识操作制约括号一，在经典制约中 CS 和 UCS 产生连接，使得 CS 取代 UCS， 进而 CS 也能引起个体非自主的反射性反应，建立起新的 SR 连接。但是个体的很多行为都是自主性的，这些行为是否会被重复发展是取决于他们的带来的结果。操作制约是另一种连接式学习，括号一，桑代克的效果率。正当巴甫洛夫在研究苏俄的狗如何分泌唾液的同时，桑代克括号1874到1949则正在观察美国的猫如何脱离迷笼。桑代克提出连接论，他表示学习就是在刺激与反应之间形成联系的历程。他的研究证定了斯基纳操作制约的理论中的基础。桑代克把一只鹅猫关进迷笼中，有野图形挂号，然后观察它如何学习拿起门以攫取的笼外的食物。当被关进笼子里，鹅猫起初只是乱抓乱咬迷笼中的任何东西，试图逃走被监禁的状态。在所有一串混乱的动作中，它偶然地踩到踏板，门拉起，于是脱身取得食物。当这样的程序重复几次之后，猫在笼内的混乱动作逐渐减少，踩踏板的频率则增加，最后猫一进到笼子中，它就以一种明确的方式踩踏板。根据桑代克的说法，个体在环境中起先是尝试错误，然后假使梦相反意，往后踩踏板跟随可来带来满足的一些抽象的话，这项反应就会被重复，它受到强化。至于那些没有获得抽象的反应，挂号乱画乱抓乱咬，对不起，将会逐渐减弱。桑代克称这个学习原则为效果率，他指出个体反应后如果能够得到满意的效果，该反应将被强化。随后同样情境出现时，个体将重复该反应，这就表示学习已经发生。这种学习模式也被称为工具制约学习。括号二，斯基纳的操作制约。斯基纳括号1904到1990赞同桑代克的观点，即环境结果对于行为产生强大的影响，但他反对桑代克使用满足意识意图等解释所观察的行为。他认为
我们所需要做的首先是分析环境因素和有机体的外显行为，然后鉴定它们之间可预测的关系。但我们不需要知道有机体的内在活动或状态，这不符合科学心理学所坚持的客观研究取向。斯基纳的分析是以实验为依据的，而不是从理论推演出来。为了实验上分析行为，斯基纳开发了操作制约的程序。他操作有机体行为的后果，然后观察这对随后行为产生的效应。所谓的操作意志对环境起作用，以产生强化。斯基纳设计了一套仪器称之为操作箱，以使得它能够控制动物环境中的所有刺激，如有野兔性所示。当展现实验人员所认定的特定行为后，关好炉子转一圈，老鼠前往压杆。这套装置便会递送食物。有时候实验人员感兴趣的是动物在某一期间执行特定行为的频率，这时候便会另外连接仪器以记录老鼠压杆的次数。这些设计括号包括稍加修改，以训练各自作践。东旭实验人员探讨什么变相使得老鼠学会特定行为，进一步探讨后，小强蛙对动物行为的影响。为了逃脱迷踪蚁取得食物，上代课的猫必须从尝试错误中学得正确的反应。操作箱意识图发生器、心肝，对不起，更正，信号灯、杠杆、食物输送管、取食之处、电机产生。七，二至五，操作制约括号二，括号三，操作制约的主要现象和原则一，正强化和负强化，任何刺激相当在反应之后呈现，它将会增加该反应再度发生的几率。这样的过程称为强化，至于所呈现的刺激就称为强化物。强化物是依据它们在改变反应几率上的效果而被认定强化物，可该分为两种。括号一，增强化物，它的呈现提高了反应将会持续发生的几率。个体喜欢的刺激通常都可充当增强化物，如15岁、金钱与赞许等。二、负强化物，它的消除或停止使得反应再度发生的几率增加。它通常是一些不愉快的刺激，如电击或噪音，例如老鼠必须不停地在转轮上跑动才能切断电源而不被电到。电击便是负强化物。另外，有些汽车加装封雾气，直到驾驶人扣上安全带后，烦恼的噪音才会停止。噪音就是在起负强化的功能。不论正强化或负强化，两者都是在提高局限反应再度发生的几率。但正强化是在个体反应之后呈现求于刺激，负强化则是在个体反应之后消除显恶刺激，消作作用和自发恢复。在经典制约中，假使 CS 持续呈现，但 UCS 不再出现，重复几次后已建立的 CR 将会消退下来。同样原理也适用于操作制约。假使个体反应后，强化物却不再出现，重复几次后，个体的反应率将会逐渐下降，最后恢复到操作制约之前的水准，它被消除了。
自发恢复的情形也会发生在操作制约中，例如你首先对格子施加强化，每当绿灯亮起而格子主作件时，您就给予失误，然后您不再加施强化，对不起，更正，施加强化作件行为将会消除，但是假设你偶尔把格子放进操作箱中，再打开绿灯，格子灯有可能会自发地再度作件，这就是自发恢复。三、行为塑造。为了训练动物更复杂的行为，如海豚投球或老鼠划水，我们无法静待这些行为出现，然后再施加强化。这时候实验人员需要采用行为塑造的技术，也就是运作操作制约的原理，以连续渐进的方式强化实验对象的行为，最终建立其想要表达的行为。当实施这项技术时，首先把所要训练的行为做进一步的分化，也许排定各个小步骤，管好如海豚游向球的方向，海豚直接游向球，碰触球，顶起球，然后通过差别强化体的行为施加强化，对于不切体的行为加以削弱，就这样地连续而渐进，最后建立起一连串复杂的行为反应。一、强化的种类，正强化与负强化分为正强化还有负强化。正强化为所呈现的刺激因为其出现而提高了反应持续发生的几率，负强化为所测出的刺激因为其消失或终止而增进反应再度发生的几率。原机强化与刺激强化，原机强化为所呈现的刺激本身具有强化作用，能够直接增进个体的反应，如食物、电击等。刺激强化为所呈现刺激本身原先不具有强化作用，但因为经常与原机强化物相伴出现，随后也出现有强化的功能，如金钱、代币等。而操作制约的主要现象，操作制约学习的一些现象分为三种：一、削弱作用和自发恢复；二、内化作用和区变作用；三、行为塑造。知识补充：三、惩罚与体罚。当孩子孩童时，你应该就很熟悉惩罚。惩罚物是指任何刺激，当它附随于某一反应之后出现，将会降低该反应再度发生的几率。正如正强化与负强化，惩罚也可被分为两种：一、积极惩罚，这是指个体行为之后附随显而刺激的呈现，像是儿童做错事遭受父母的责骂或挨打，便是于积极惩罚；而消极惩罚，这是指个体行为之后附随于受刺激的剥夺，像是儿童做错事，父母剥夺零用钱或看电视的权利，便是于消极惩罚。如何分辨强化和惩罚呢？我们可从他们各自的行为的效应加以考虑，即强化总是提高先驱反应继续发生的几率，惩罚则是降低局限反应再度发生的几率。专家学者们一再提醒，为了消除不良反应，最佳途径是重视教导良好行为并强化之，而不是惩罚不良行为。当惩罚是迫不得已的措施时，你应该注意下列事项，以避免它的不良副作用。一、惩罚应该迅速而间断；二、惩罚最好在不良行为发生时立即施加，管好记性。三、施加处罚是最好的态度，平静，避免怒声之下处罚过重，造成儿童不当的恐惧心理时，惩罚应该前以后一致，父母之间也该一致。
避免儿童无从事，对不起更正，避免儿童无所适从，甚至投机取巧，管好一致性无惩罚，应该针对不良行为本身，不要施拖，对不起更正，不要推拖到受罚者的人格，设法让儿童了解处罚是对事不对人，留惩罚最好定各种惩罚者，对不起更正，留惩罚最好定各种罚者，不要直接诉诸体罚。